台湾民众党主席柯文哲陷入京华城案，遭羁押禁见，今天早上第三度被提讯，依旧是不发一语，表情凝重。而柯文哲的形象则是受到了影响。最新的民调显示，民众对于柯文哲的好感度下跌到29%，这约等于超过220万人对他的好感度已经蒸发。还有消息传出，民进党方面想拉拢民众党的小草，但是国民党立委认为这是打错如意算盘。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涉入京华城弊案，遭羁押禁见。台北地检署18号三度借题讯问，厘清相关金流。他的妻子陈佩琪在中秋前一晚到台北看守所外，与支持者小草们一同陪伴柯文哲。在外面看着一楼的影片，那我们就是会在外面等你，我会在外面加油。柯文哲连同民众党遭逢空前危机。根据台湾民意基金会最新民调显示，台湾民众对他的感情温度从2017年9月的最高温66.75摄氏度，一路下滑到44.91摄氏度。同份民调也对比在今年大选前一个月的数字，柯文哲的好感度从40.5%下跌到29%，减少11.5个百分点。在台湾，一个百分点约等于195000名成年人。因此，相当于超过220万人对柯文哲的好感蒸发。传出民进党积极争取小草回归，不过同份民调也针对政党支持度进行调查，民众党支持度12%，与上个月相比仅下滑1.8个百分点，显示多数小草仍不离不弃。民进党的如意算盘显然是打错了，绿营的小草是彻底的变了心。因为司法争议而离开民众党的青绿小草，并没有回到民进党，反而是转往绿营的时代力量。民调也凸显，在蓝绿对决态势下，民众党现阶段仍维持关键少数的力量。凤凰卫视蓝金图纪敏怀台北报道。